美国前总统贝拉克·奥巴马曾在他的个人回忆录里表现出对中国崛起的担忧。13年前，人们就发现了美国很难与中国展开公平的竞争。那么，美国为了遏制中国的发展，究竟做出了哪些动作呢？奥巴马又为什么会得出这样的结论呢？未来，中国与美国之间的竞争又会朝着什么方向发展下去呢？从奥巴马执政时期开始，美国对中国的打压动作就从来没有停止过。或许到了今天，很多人都忘了奥巴马曾经为打压中国所做出的一些努力，但这些战略依然对当今的美国产生着深远的影响。比如，奥巴马执政时期的美国曾经希望构建起一套涵盖太平洋周边所有国家贸易框架，这套体系不仅涵盖了美国、日本，甚至还涵盖了秘鲁这样的第三世界国家。但当时的美国政府却唯独没有向中国申请加入这套贸易框架的橄榄枝，其用意可谓是昭然若揭了。美国就是想利用这套新的贸易框架将中国隔绝在世界市场之外，并借此手段令中国的经济逐步衰退。但有意思的是，美国每4年就要举行一次总统大选，而到了大选年，美国政府的全部工作都要围绕着大选本身来开展。当奥巴马正准备对中国展开打压的时候，2016年的美国总统大选却突然如期而至。虽然奥巴马本人已经没有了竞选总统的压力，但他还是需要同民主党内部的各位同僚进行协调和沟通，尽力保证民主党推出的总统候选人希拉里·克林顿能够入驻白宫。然而，最终的结果却超出了所有人的预料，特朗普宛如一匹政治黑马，异军突起，直接打乱了奥巴马主导的反华战略。在特朗普的第一个总统任期开始之后，中美两国的全面贸易对抗也拉开了帷幕。自特朗普执政时期开始，美国就对中国扔出了几乎涵盖全方位的打压措施，从大数据运算到通讯技术，再到半导体制成，美国将能够针对中国的招数都使了个遍。但最终，中国还是从美国的围堵和打压当中挺了过来。中国不但挺了过来，反而还让自身的经济发展得越来越好，这是一个令美国政商各界都始料未及的结果。到了今天，中国已经发展成了一个令美国不敢忽视的庞然大物。中美两国之间的经贸联系也已经令美国无法肆无忌惮地打压中国了。不管如今某些美国政客对中国释放出怎样强硬的态度，他们都无法让中美两国彻底摆脱经济层面上的联系，因为双方经济脱钩的结果是美国所无法承受的。美国在这一轮对抗当中明显处于下风。其实，今天所发生的一切，奥巴马早在担任总统期间就已经预料到了，但即便是身为美国总统，奥巴马也无力改变中美之间的实力差距。在奥巴马撰写的回忆录《应许之地》当中，他就曾经坦言道，13年前我们就发现了一个可怕的事实，那就是美国根本无法同中国公平竞争。2020年11月，奥巴马的政治回忆录《应许之地》正式与公众见面。在这本回忆录当中，奥巴马详细地阐述了他在担任美国总统期间面临的种种困难，以及一些白宫内部的秘闻趣事。同时，奥巴马也在自己的这本回忆录当中阐述了他对于美国政府某些政策的看法，并抒发了自己对于当前国际政治局势的态度和一些观点。奥巴马在回忆录当中明确表示，他并不认为当初克林顿邀请中国加入世贸组织是一个巨大的错误，因为一个贫穷的中国对于美国产生的威胁远比一个富裕的中国对美国的威胁大得多。奥巴马认为，正是因为中国在这些年里接连不断地使本国的贫困人口进入现代化的工业生活，才让很多美国企业拥有了在中国市场持续发展的机会。比如，曾经在中国被视作奢侈品的电脑，在如今却成了很多普通家庭大学生上学时的标配。许多美国企业从中美两国的贸易当中都获得不少的利润。不得不说，奥巴马的这种评价和看法还是相对较为公正和客观的。或许是因为他不用再参加美国的政治竞选了，作为一个闲人，他也终于能够说一些实话了。但令人没有想到的是，奥巴马居然在他的回忆录中明确指出，早在13年前，人们就意识到美国不可能与中国进行公平竞争，因为这对于美国来说是一项巨大的挑战。自从上个世纪90年代以来，美国政府一直在致力于发展本国的高新科技产业，而将传统的工业制造业对外转移到了中国和一些东南亚国家，这就造成了美国社会内部制造业空心化的现实。在美国经济数据因为高新科技产业的发展而迅速增长的那几年当中，制造业空心化所带来的社会矛盾还能够被掩盖一部分。但是到了今天，制造业空心化带来的高失业率和高通胀问题，已经令很多生活在美国社会中的民众不堪重负了。这种情况也造成了美国政治版图的撕裂。如今，生活在密西西比州的失业工人很难理解加州和纽约州那些富裕家庭的生活和政治观点，在他们看来，自己仿佛和纽约市民生活在不同的国家，甚至是不同的世界。
一个如此撕裂和孱弱的美国是根本无法同中国进行一场公平竞赛的，所以美国在面对中国时才会一而再再而三的用出一些下三滥的手段，妄图获得一时的领先地位。可一旦美国的某些企业和政客在对华交往时对某些措施产生了路径依赖，那么美国就相当于进一步失去了与中国公平博弈的能力。这种状况只会让美国的国力加速流失，甚至让美国逐渐走向衰亡。众所周知，资本总是逐利的，面对成本更低的生产模式，美国国内的制造业企业自然会趋之若鹜。而当美国将本国的制造业企业集体迁出之后，这些企业也很难再回到美国国内了。曾经的美国作为世界工厂，拥有碾压世界各国的经济实力，可今天世界工厂的名号已经被转移到了中国的头上，而美国的手中只是攥着一些看起来利润最高的高新科技产业与金融业。这些产业的确能够在一定程度上给美国带来源源不断的利润，但从长远的角度来看，失去了制造业的美国根本无法同中国进行一场公平的竞争。因为基础工业品对于当今世界上的绝大多数国家而言都是刚需消费品，就连美国社会中的底层居民和蓝领工人也不例外。但美国自身恰恰没有大规模生产这些基础工业品的能力，这使得美国根本无法摆脱向中国进口基础工业品的局面。尽管目前的美国政府对进口自中国的多个类型的产品都加征了高额的关税，但这一切只不过是在对空输出而已。因为中国的制造业企业也非常聪明地将自家的生产线转移到了别的地方，也就是说，当今美国社会中的每一个人几乎都离不开中国制造的基础工业品。不管美国政府如何对中国的企业和产品发起制裁措施，他们都承受不起中美两国实现经济脱钩的代价。因为失去了制造业的美国根本无法同中国进行一场势均力敌的战斗。到了现在，美国甚至只能通过一些虚空造牌的手段，试图利用国内法来对中国企业进行长臂管辖。但中国早就已经不是100多年前那个任人宰割的国家了，我们完全没有理由接受美国施加在我们头上的不公平贸易条款，我们也完全有权利决定未来我国采取的贸易政策。当初是美国执意将中国排除在主流的市场体系之外，也许当初的美国人怎么也不会想到，今天的中国会反过来利用制造业方面的优势掐美国的脖子。面对这样的情况，美国甚至还会感到束手无策。其实无论是万斯还是奥巴马，他们都或多或少地看见了中美博弈这盘棋局当中美国迫不得已的一面，但他们又似乎根本没有能力改变美国当前所面临的局势，因为一切都已经发展到了积重难返的地步，一切的结果都是由美国人一手造成的。事情发展到现在，某些美国政客还试图将责任甩锅给中国，这种做法显然是在自欺欺人，对美国自身没有一丝一毫的好处。当然，中国的发展始终是为了满足中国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和追求，我们的目标从来就不是为了与美国竞争，对美国在当今世界中的位置发起挑战。如果有可能的话，未来的中国也愿意与美国社会中的有识之士共同探讨两国合作的可能性。太平洋足够大，容得下中美两个大国，这个世界也足够大，容得下两种完全不同的发展模式。可是，如果美国国内的某些人依然要保持着冷战时期的旧思维，试图在未来的博弈和竞争当中与中国斗个你死我活，那么我们也只能拿出应对敌人的架势，与这些不怀好意的帝国主义者斗争到底了。美国应该感到庆幸，因为中国尚未出手，否则美国的优势将荡然无存，中国时代终将来临。这样一则爆炸性的言论出自美国智库。然而，在这句石破天惊的论断背后，隐藏着不为人知的真相。中东的战火硝烟成为了这句话的最好注释。在美国的精英政治里智库的地位不言而喻。美国智库必须眼观六路，耳听八方，探查世界各国的最新发展动态。很多时候，智库的结论对美国发展有着无法忽视的指导作用。其中，传统基金会就是著名的美国智库之一，隶属于保守派，历史悠久，拥有的话语权不容小觑。然而，这家智库最近却干了一件怪事儿，一言以蔽之，那就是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说得更清楚一些，这家智库大肆夸赞中国，在舆论界掀起了一股飓风，让美国感到了空前危机。而这一切与护送商船有关。一直以来，美国都以世界老大哥的形象自居，在海上更是横行霸道。护送商船正是彰显其海上实力的重要手段。然而，智库却认为美国正在打肿脸充胖子，甚至高调预测未来或许会有越来越多的国家抛弃美国，转而向中国寻求庇护。随后，智库还说道，美国应该感到庆幸，因为中国暂时在这方面没有想法，无异于美国竞争。言下之意，倘若某天中国出手，美国的好日子就不多了。
到那时，曾经辉煌的美国时代或将彻底成为历史，一个崭新的中国时代正慢慢来临。更令人感到震惊的是，怀揣着如此想法的并不止该智库一家，就连美国最著名的报刊《华尔街日报》似乎都在不知不觉间沦陷了。前不久，《华尔街日报》做了一份专题报道，详细描述了中国的出口现状。面对中国的飞速崛起，该报毫不避讳使用了震撼一词。很明显，中国的发展让《华尔街日报》始料不及，深受触动。一时之间，中国旋风再度席卷美国，让美国政府直皱眉头。无论是经验老道的智库，还是影响力极大的报纸，都对中国的发展成绩表示了极大震撼。那么，我们不禁要问一句：中国究竟有怎样的魔力，让他们集体倒戈？又或者，美国的发展究竟遇上了怎样的瓶颈？这一切，不妨还是从中东说起。其实智库话里有话，表面上是在嘲讽美国运送商船的能力下降，实际上是对美国的军事实力暗含担忧。当今世界，中东的战争风云备受关注，美国在其中的影响力不容忽视。这几个月来，也门的胡塞武装态度嚣张，多次攻击英美舰艇，甚至公然发射导弹。胡塞武装看似在声援巴勒斯坦，实际上就是在挑衅以美国为首的资本主义阵营。众人本以为身为军事大国，美国对付胡塞武装不过是易如反掌，然而事实却与人们的想象相差甚远。美国竟然连自己的头号盟友英国都无法保护。对向来自视甚高的美国来说，这无疑是致命打击。美国在中东能量的减退，恰恰是其军事实力衰落的铁证。在美国的战略部署里，中东始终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其原因有二：长久以来，中东战火不休，这在无形中成为了美国大展拳脚的舞台。除此之外，中东丰富的石油资源也是美国觊觎的对象。美国深刻地知道，在布雷顿森林体系崩盘之后，谁掌控了石油，谁就等同于握住了世界经济的命脉。历经上世纪的石油封锁战后，美元更是与石油直接挂钩。一旦石油动荡，美国失去掌控力，美元的悲惨下场可想而知。由此可见，中东是美国的核心利益所在，容不得半点疏忽。可是，随着美国实力的衰弱，美军的大规模撤离，美国在中东的话语权也在逐渐缩小。在新一轮的巴以冲突里，身为美国小弟，以色列已经完全失控，不再听从美国的指挥，这令拜登政府彻底陷入尴尬。纵观局势，美国现在两头不讨好，在中东早就没了说一不二的气势，因此才会在商船护送上出问题。中东各国逐渐不再顾及美国，这种蔑视背后隐藏着美国军事力量不复往日荣光的真相。与中东的关系变化又让美国与盟友的关系产生了微妙的裂痕。多年来，欧洲国家之所以追随美国，无非是慕强心态，希望美国能够给予本国强大的军事保护。商船这件事看起来小，可背后问题却是巨大的。欧洲国家并不是傻子，反倒一个比一个精明。美国护航失败，让他们不得不重新考量美国的实力，而这种犹豫势必会影响到美欧的进一步合作。倘若失去了欧洲这个最关键的左膀右臂，美国的处境便会更为被动。事已至此，我们不禁要问一句：美国的未来究竟在何方？这究竟是一时失手，还是无法挽回的衰落？智库的一席话揭开了美国最后的遮羞布，明眼人都能看出来，军事不过是美国现存问题的冰山一角。现如今，美国可谓是四面楚歌，步步受困。在军事上，除了中东的烦恼外，美国在俄乌战场上的表现也令支持者失望。从最开始，俄乌冲突就因美国而起，美国执意邀请乌克兰加入北约，冒犯到了俄罗斯的家门口，导致战火点燃。美国相当自信，认为自己有困住俄罗斯的实力。可2年时间过去了，战场上的局势依旧焦灼。在这种情况下，挑起战争的美国便处境难堪，相当于打了自己的脸。根据最新民意调查显示，即便在欧盟地区，相信乌克兰能够胜利的民众也不超过 10%， 可见就连美国的自己人也逐渐对美国失去了信心。更要命的是，战争正在拖垮美国。尽管美国不是直接参战方，但乌克兰等同于美国的傀儡，依附美国而生，因此美国需要付出巨大的财力物力用于支援乌克兰。原本美国的军费支出就已经是全球断层第一，引起了民众的强烈愤慨。现在这种情况无异于雪上加霜。说白了，美国在经济不好的前提下，依旧大搞战争，挤压普通民众的生存空间，难怪会掀起轰轰烈烈的反对浪潮。其实从2008年金融危机后，美国经济就一路下滑，走上了衰落之路。各位总统的经济措施也不过小修小补，没有从根本上解决问题。比如拜登利用政策扶持加上政治压迫，要求各国企业来美国建厂，缓解产业空心化难题。但事实证明，这种恩威并施的方式早已过时，那些工厂大多虎头蛇尾，至今仍未发挥应有的作用。
而在与中国的贸易战及芯片战中，美国更是得不偿失，本想着制裁中国，最后却偷鸡不成蚀把米。美国叫嚣着要与中国解绑，可实际上在全球经济高度相关的今日，这本就是不切实际的妄想。美国对中国的科技围堵也并未取得应有的成效，相反，不少仰仗中国市场的美国企业先撑不住了，要求与政府谈判，重新制定对华政策。相比之下，面对重压，中国却在芯片、电动车、光伏组件等关键领域做出了让美国眼红的成绩，进一步提升了本国在产业链中的地位，向着制造业强国的目标持续迈进。对比中美两国的处境，无怪乎美国舆论界会掀起这场风暴。未来，中美的竞争仍将持续，西方霸权的衰落已经是铁一般的事实。崭新的时代正在以超乎想象的速度来临。